今天呢吼带大家来看志燕呢大摆上班的时间所采的位置。各位全球的听众朋友，大家好，也别个讲下广播电台比大家进行到的节目，也呢比个台三线。大家好，我是志燕齐志燕，今日节目播出时间礼拜一到礼拜四。其实哦，志燕啊拿了按多摆个金钟奖，大摆拿金钟奖的时间，本来伫了台东啊，只会动感通，从头摆啊，来第51届拿到金钟奖的时间，各种算来含知道讲，原来金钟奖係按难，迄个很多人名来讲啊，恭喜得奖的人係志燕的时间，哇，个真嘅。俺们唔知道讲安难，叫俺是你讲哦，俺是送伊，俺是开始拿定俺个有冇拿定俺个金钟奖，俺是用了全场讲客家话呢。俺家用是这样子哦，原来金钟奖其实无分年的哦，佢有金曲奖无像哦，金曲奖的话，佢可能有分呀客家啦，还那个闽南啦，还有啲流行乐的，但是金钟奖无呢。我想知道讲，原来我係第一站吼，是讲用客家嘅节目去拿到了金钟奖嘅主持人。你基金会呢下边呢有了天台，有出版呢，也有天阳嘅，还有学新闻。其实呢，唔单讲学新闻，你讲下广播天台吼，你按多年来呢，其实你成绩也挺好。像在今年呢，你只有青岛嘅节目呢，只有你为包含到像你嘅阿西老师啦，还你个研学嘅啦，还你个音乐排论队哦，今年拿了3错。所以讲今年呢，吼金钟60，你客家共享传播基金会旗下嘅讲下广播天台成绩1级棒。下来呢，为大家来了解到讲下广播天台嘅新创部分，介就会你嘅节目组。Hello， 各位同事大家好。哦，你嘅节目组嘅组长，你底边呢含金量大讲，而且呢，每位呢唔单讲讲喺啲平常时工作人员之外呢，还系当优秀嘅节目主持人哦。做广播还係必須要有傳承，就像我接上講嘅吼，我一出啲嘅吹下都現行理論，自然咧還做得比，我做得帶一條後生人向下比，但是呢吼，你一出訓練到新人，等到呢個新人，佢自家做得獨當一面，做得自家比嘅時間，我就會推到第2線、第3線，係講有一日佢就需要講志燕姐請求支援，我以為啲咧後邊呢吼，再個比到頭前呢來帶點大家，你也覺得我所吹講嘅現行理論，因為到3年第10位9嘅以後，總係我嚟做就成長，韓國後生人也有必要清楚嘅發揮空間。